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财经即时通，我是莹莹。Hello， 各位全国的观众朋友，大家早安，我是 Leo。Leo， 台股昨天开高走低，虽然一度站上了万点，可是站不稳呢。那么投资人该怎么应对呢？好的，那昨天这个高点最高来到10014点，就往下回落嘛。对。那大家一定会感到，哎，奇怪，这个数字好像似曾相似呢。没错，在2015年的大盘最高点也是10014点，当时我对这个数字非常有印象，因为它碰到之后后面就一路往下滚，再也没有回来过、所以我对这个数字很有印象。昨天它又来到10014点，那为什么在这个地方遇到压力呢？因为这个地方它的成交量呢没有明显的放出来嘛，是我们提到说这个地方它是呈现一个左肩右肩底部嘛，那下面有一个倒状反转，左缺右口，可是说这个地方它的左边它有8天的时间做一个横盘整理，右边现在只有6天，还差2天嘛，那今天第7天，下礼拜一是第8天嘛，那它要突破的关键，突破往上走的一个关键，要吃掉这个长 AK 二分之一的关键在什么？就是成交量，你下面成交量呢要很明显的放大才能够往上做一个攻击嘛。第一个是时间还没有到，第二个是它量能还没放出来嘛。可是有一点我们还是要保持一个戒心，就是说这个地方横盘的这个地方，没有它的下缘如果跌破，就是它的这个肩膀右肩的这个低点最低价如果跌破，那是有可能会出现一个转弱整理时间会拉长的一个要注意的地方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之前有提到是台积电要看啊，应该说大盘要看谁？台积电，看台积电嘛。你看这个台积电是不是也是同样状况？对，它一样是左肩嘛，右肩嘛。那我们昨天有特别提醒大家，这个地方大家要特别的去关注说，低点台积电的这个过去5个交易日的低点是232，高点是237。那大盘昨天没有办法突破这个10014，再往上做一个攻高，没有办法站稳万点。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，就在于说这个台积电237，它没有站上去嘛。昨天最高它是来到236.5嘛，所以它收盘收在这个地方，它没有办法站上去，那就意味着大盘它还不够强，它背后推升的力道还不够，所以大盘你要彻底的能够稳稳的站上10014点，站上这个万点之上，你就要看大盘啊，看这个台积电有没有办法突破。那台积电如果不小心跌破232，那也就意味着大盘会往下走。所以这个地方是我们的现阶段观察的一个重点。是，来，那台北股市也不要太悲观。虽然说我们刚刚看这个地方是说，我们告诉大家转强跟转弱点在哪里嘛。可是我们从筹码面来看，你看6月15号，我们是有提过。大盘的融资1924亿，哇，这个地方来到这个大盘最近跌1500点、1600点之后呢，那融资是持续不断的下滑。那即便在最近大盘开始出现一个反弹，可是你看这融资竟然还在减，昨天呢，昨天还减了12亿，是，也就是说这个地方投资人的信心是很脆弱的，他对这个台北股市是没有信心的。所以你看融资从1924减到1242，可以说是匪夷所思的一个少，然后就一直不断的减少。可是你看哦，这个空方势力是越来越猖獗，那融券的空单是一路上升，那就代表说这个地方其实台北股市上是有压，下是有撑，现在还是震荡整理盘，它还没有明显表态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下一页部分。可是你看我们这期货部分，外资其实过去5个交易日只有11月6号它呈现一个小幅卖超，现货部分，可是你看哦，它的期货部分也是同步都出现一个偏多单，那昨天为止它的外资期货净多单还有3.6万口的一个水位，那外资在这个地方是期货现货同步都偏多嘛，所以大家在这个地方方向还是一个比较看偏多法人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期货部分，我们台北股市的期货，这是台北股市期货的一个小时线嘛，那我们看到这个地方有没有现阶段看起来是多头比较偏多方啊，对，那我们上面也画一个红色的小框框嘛，这个地方大概是9800点上下，如果这个地方很明显跌破的话，那就代表说盘会转弱，所以这个是接下来今天还有礼拜一要特别关注的一个重点，就是如果它跌破9800点它就会转弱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国际股市方面，其实国际股市它是支撑这个台股是有机会比较偏多，就是我们昨天有提到这个恐慌指数嘛，对，恐慌指数不恐慌了嘛，你看这个恐慌指数它反应是很冷淡的，因为它恐慌指数都做 M 头了嘛，就代表说昨天晚上美国 FED 它宣布就是保持利率维持不变，跟我们之前的看法一样嘛，因为这个利率的这个几率表它就是告诉我们11月8号不会升息，那维持利率不变，那下一次是12月19号当时升息的几率才会高一些些，所以昨天晚上美国股市出现一个小幅的拉回而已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那既然美国
在这个11月8号就是昨天嘛，他宣布不升息，可是你看到这个亚洲股市它是普遍的这个亚币啦，普遍升值，因为美国暂时不升息嘛，那你看到这个 DSY 就是美元指数它是往下回落，那就代表说我们昨天延续我们昨天所提到的，就是热钱是有机会回流到这个新兴市场，所以你看到这个就很明显，最近一周整个亚洲的主要货币都是呈现一个升值的状态，除了日币以外，因为日币它是一个避险货币，它最近是贬值的，可是你看哦，新兴国家尤其是这个印尼，对，那它的印尼盾它是大涨 3.6%， 那台币是呈现一个小涨 0.25%， 代表说钱是有一些些回到这个新兴市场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看下一页部分。所以啊，这个地方随着选举行情的接近，那投资朋友在这个地方也不需要太过于悲观，重点是现阶段就是台股的超级财报周。为什么？因为10号以前要公布我们的这个我们的营收，上个月营收啦，还有就是15号要公布，大概15号就是下礼拜，对，大概下礼拜三吧，就是你要把这个季的营收，上一季的第三季营收要全数公布。所以重点是当选举越来越接近嘛，只剩下11个交易日哦，因为11月24号就要选举，剩11个交易日就要选举了，所以这个地方它的台北股市的波动会慢慢的变得比较小，因为大家会呈现一个观望的态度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是慎选这个绩优个股，那再来做一个操作，那锁定低位接的，然后现阶段的操作你要做的比较快，做比较短，不要说爆波段，就是有赚你赚个 10%15%， 你就可以预先做一个获利了结的动作。那这个盘我们刚刚最前面就已经告诉大家了，跌破哪个价位会转弱，所以你要预先做好这个规划，那如果真的转弱你股票就卖掉嘛，那我们就换方向做一个操作就可以了。是，好的，那以上就提供给各位投资朋友做一个参考咯。谢谢 Leo 的分析，更多最新消息欢迎加入新股民当家的 LINE 群组，财经时通下次见咯，拜拜。